照片上的这个女人，身边的朋友是这样描述她的：性格很温柔，说话轻声细语，举手投足之间尽显文静之姿。只不过她那被分成了11块的老公恐怕不这样认为。大家好，欢迎来到知情社。2007年7月29日，对于华裔男子黄先生来说是满心欢喜的一天。他带着一名印尼女佣来到自己新买的公寓内，打算趁周末将这里清理干净后就入住进来。这是一处位于吉隆坡满加勒区的公寓楼，已有超过5年的历史，大部分由外国人购买或租用。满加勒是著名的富人区，距离吉隆坡市中心仅 1.2 公里，车程只有15分钟，绿化率高，居住密度低，且拥有多家国际学校以及完整的商业、购物和娱乐设施，因此吸引了大量外籍人士和本地富人居住。黄先生3个月前以低于市价1/3的40万令吉，约合 9.5 万美元将其购得。之所以价格低，是因为这是一套法拍房屋，由于前业主断供，银行将其拍卖，黄先生幸运中标。而令他万万没想到的是，这套公寓里藏着可怕的秘密，他算是真的中标了。2天前，也就是7月27日，黄先生终于拿到了房子的钥匙。他和妹妹前往公寓查看，由于未缴纳电费，这个空置了3个多月的房屋一片昏暗凌乱，布满灰尘。客厅里有许多盒子和一张用床单覆盖的床褥，厨房里有一个用胶带紧紧密封起来的冰箱。尽管看上去一片狼藉，但众人并没有发现其他可疑之处。此后的一天，黄先生又2次前往公寓，均没有任何发现。直到7月29日，他们在彻底清理房屋时，才意外揭开了这个房间里令人震惊的可怕罪行。7月29日下午3点，当打开公寓房门后，黄先生就隐约闻到一股臭味。而当印尼女佣揭开附在床褥上的床单后，上面一大滩已经干涸的血迹暴露在他们眼前，床褥也被利器多处划破。更让人感到惊悚的是，黄先生这次才注意到墙壁上还有喷溅式血痕，这令他立刻想起来一进门那股令人不安的臭味，以及那个贴满胶带的冰箱。他和女佣怀着忐忑的心情开始慢慢揭掉胶带，这花了他们一些时间。而当打开冰箱门时，一股积压多时的浓烈腐臭喷薄而出，迅速蔓延至整个房间。他们一时间僵在那里。冰箱架上堆放着几个鼓鼓囊囊的黑色垃圾袋，已经渗出了黏糊糊的液体。两人内心充满了恐惧。黄先生清楚，房间里的种种迹象都显示，这或许不是腐烂的某种动物肉。他和女佣赶紧分头叫来了公寓保安和警察。最先赶到的是公寓的一名当值保安，他根本不敢用手触摸这黏糊糊的垃圾袋，而是用脚踢了一下其中一个袋子。他告诉黄先生，听起来里面好像是骨头，随后便通知了保安主管。3人不敢再动房间里的任何物品，焦急地等待着警察的到来。好在警察也很快就赶到了现场。经过仔细查看，这5个袋子里居然装着11块人体残骸，其中一个袋子里还装着一颗头颅。这些残骸已经高度腐坏，甚至连尸虫都已腐坏。之所以臭味没有泄露，是因为冰箱被胶带密封。经过法医检验，这些残骸属于同一名男性受害者，尸体切口干净利落，但内脏却消失不见，看上去是被人刻意剥离后丢弃，不排除是为了减少臭味的散发。更令人感到胆寒的是，死者还被人剥了皮，手段可以说是极为残忍。墙上喷溅状的血污是被刺情况下才会出现的痕迹，如果是割伤，血液不可能形成这样的溅痕。受害人死亡时间超过1年，因此要由验尸查出死者身份非常艰难。好在警方在公寓里也找到了不少线索。屋子里散落着照片和英文书籍，照片上是一对男女的合照，看起来关系亲密。另外还找到了一本驾照副本，上面的女人叫诺拉，和那张合照上的女子是同一个人，而纸箱子里则是装着一些男性衣物。经过调查，与诺拉合照的男子便是她的老公吴玉成，而诺拉便是这套公寓的前业主，正是因为拖欠房屋贷款才被银行收回拍卖。那么公寓里发生了命案，这2人自然是难逃嫌疑，于是警方立刻展开了对他们的追查。该事件由于其残忍程度以及曲折离奇的案情，
在各大媒体的争相报道下，引起了民众的强烈关注。而就在发现残骸的第二天，也就是7月30日下午1点，身穿红色衣服的诺拉竟然在律师陪同下出现在吉隆坡汉杜亚路的警察总部自首。2个小时后，他被转移到布里克菲尔德警局协助调查。诺拉时年33岁，来自沙拉越州，父亲曾是雪兰莪州保龄球协会的高级职员，母亲则在航空公司工作。10几岁时，诺拉是一名很有前途的壁球运动员，还曾代表雪兰莪州参加1990年在沙拉越古晋举行的马来西亚运动会。1991年，父母离婚，他便和弟弟一起随母亲生活。为了专注于学业，诺拉暂停了自己的运动员生涯。之后，他获得了政府奖学金，前往美国纽约大学修读金融 IT 专业。毕业后，他成为了一名空姐。也就是在这时，他认识了吴玉成，两人很快发展成情侣关系。此后，诺拉转行到一家计算机公司任职。2002年，在家人的反对下，她还是一意孤行嫁给了吴玉成。不久，诺拉买下了案发的公寓，两人于2005年搬入居住。诺拉声称，丈夫吴玉成目前下落不明，在搬进公寓后不久就失踪了，或许是被人谋害。言下之意，公寓冰箱里的残骸很可能就是她丈夫。但其也表示与这一切没有关系，自首的目的仅仅是表明他是这间公寓的前业主。的确，这个看上去面容姣好、身材苗条、说话温文尔雅的女人，实在很难将她与如此残忍的案件联系起来。警方初步调查，吴玉成时年39岁，身高1.73米，新加坡籍商人。由于在案发公寓找不到任何关于吴玉成的相关文件，以证明其就是死者，并且他在马来西亚没有任何亲属，于是大马警方通过传真资料给新加坡警方，希望对方协助联系他的亲属，以便进行 DNA 比对，从而确认死者身份。另一方面，在翻查了记录后发现，吴玉成没有在马来西亚失踪的报案记录，而媒体在得知这一消息后，也疯狂地开始核实可能的线索，以及过去2年提交的人口失踪报告。新加坡犯罪图书馆创始人告诉媒体，2005年时，一个名叫吴森春的女子曾联系他们，寻找失踪的弟弟吴玉成。该机构运营着一个免费网站，专门发布包括失踪人口在内的刑事案件。该机构要求吴森春提供警方报告、携带报告副本以及照片才能受理，但他却无法提供，此案因此搁置。吴森春也没有再出现过。这样看来，既然早知丈夫失踪，但诺拉却从未向警局报告或向外界求助，这实在有违常理。并且这套公寓在被银行拍卖前一直处于空置期，在之前就是诺拉本人及丈夫居住。而法医指出，吴玉成被害时间超过1年，那么他怎么会不知道自己家的冰箱里藏着什么呢？面对警方的质疑，诺拉表现冷静，在接受警方6个小时的严密盘问后，她又改口承认知道丈夫已经遇害，而凶手则是自己的情夫。面对这个反复更改口供的女人，警方认为她的第二种说法可能性更高一些。毕竟一个女性要一个人包办杀害和肢解确实很难办到，而且尸体上切口的处理属于半专业水平。根据诺拉履历来看，她应该没有这方面的技能，那么有同谋的可能性就非常高，而她口中那个潜逃男友的真实性就显得比较合理。案件因此被定性为桃色纠纷案。此时，马来西亚警方对案件的侦破充满了信心。吉隆坡刑事调查部门负责人邱振华表示，相信这个案子很快就会破。然而，令他没有想象到的是，此后的进展远没有他想象中的那般顺利。在警方深入追查后，并没有发现诺拉声称的情夫，警方于是重返案发现场，再次展开调查。这次，他们在一个隐秘处发现了疑似凶器的物品。而另一方面，通过联系上吴玉成的母亲和哥哥，采集 DNA 比对后，确认死者的确就是吴玉成。警方于是再次提审诺拉，面对凶器，诺拉又一次改变了自己的口供。这回，她直接承认了就是自己1年前独自杀死了丈夫，而整个过程可以说是极其残忍。诺拉声称丈夫长期对自己实施家庭暴力，在一次争执后，她趁丈夫熟睡将其杀死。接下来，她用了3天时间，用锯子将丈夫分成了11块。
内脏都被丢弃在公寓后的一个共享垃圾槽里，其余部分则分装到5个塑料袋中，放进了冰箱。最令人感到毛骨悚然的是，此后他仍住在该公寓中，直到几个月后才搬到母亲那边。自从他搬走，便停止了缴纳按揭，以至于公寓后来被银行拍卖。同样，他也不再缴纳水电费，造成电力被切断，残骸在冰箱内便逐渐腐烂。实际上，2007年2月份时，曾有邻居已经闻到了这个单元传出的阵阵异味，并进行了投诉，但并没有人对此采取任何措施。2007年8月5日，在案件被揭发的1周后，吴玉成的母亲和哥哥终于赶到了吉隆坡。他们在3名警察的陪同下认领了吴玉成的遗体。由于高度腐烂，他们决定将其就地火化，然后将骨灰寄回了新加坡。2天后，两人也乘机返回。那么，真如诺拉所说，他是一个人从头到尾犯下了这桩骇人听闻的惨案吗？根据其驾照上的地址，有媒体走访了诺拉位于舒邦在野的房产。据了解，这套房子属于诺拉母亲及他弟弟3人。从1990年房子建成后，他的母亲就一直住在那里。但在1年半前，这套房子以20万令吉卖给了一对中年夫妇。据他们房子的老邻居介绍，这一家人都比较封闭。诺拉平时在新加坡工作，很少回家，通常在节假日，特别是圣诞节，他才会回到这里。邻居形容诺拉人很好，看起来很和蔼温柔，说话轻声细语的，但他们从来没有见过其老公，所以一直都以为她还是单身。当听闻诺拉涉及这样一桩耸人听闻的案件时，都感到震惊不已，根本不相信这个温柔的女人会参与其中。不过他们也表示，每当诺拉回来，总是会和母亲大声争吵，邻居们对此习以为常，也没有干预过。尽管诺拉认罪，但警方仍然对于她能独自完成这一切感到相当费解。他们猜测，诺拉或许在杀人后服用了兴奋剂，并且在此后犯罪的3天都有服用，甚至不排除她在作案后独居期间都是如此度过。警方认为她当时精神错乱，可能想要通过分解丈夫毁尸灭迹，但却只丢弃了内脏，其余部分没有处理。但警方也必须排除这个看上去纤弱的女人是替人顶罪，所以需要继续深入调查，以证实她口供的真实性。但是由于此案发生了1年多才被揭发，很多证物都因为时间关系而无从追查。但出乎所有人的预料，在法庭上，诺拉竟然再次推翻了自己的口供。她表示，先前的认罪都是在警方的压力和误导下做出的，自己并没有杀害丈夫，并且申请了保释。此后，在8月12日至8月27日，由于没有充足的证据提控诺拉，警方2次让其口头保释。口头保释指的是不用缴纳保释金及旅游证件的情况下准许外出。获释后的诺拉看上去也很放松，似乎并没有受到案子的太大影响。对于来慰问的朋友，他满面笑意，和对方拥抱致谢。2007年9月19日，警方将调查报告提呈至副检察司。当天下午，副检察司觉得此案没有足够证据提控任何人，因此指示警方无条件释放嫌疑人。这意味着诺拉从这一刻起完全恢复了自由身，不用再回到警局报道。尽管警方声称，就算诺拉获释，他们仍然会继续展开调查，一旦掌握了更多确凿证据，将考虑重新提控。但时间一天一天过去，时至今日，此案再无任何新的进展，成为一件无头公案。究竟吴玉成因何而死，被谁而杀，也无从知晓。而案发公寓的住户在爆出惊天命案后，无不感到胆战心惊。他们在接受记者采访时都难掩惊惧神色，更不用说买到这套公寓的黄先生，已经很难求处他的心理阴影面积了。此案看上去似乎告一段落，但在社会上也引起了广泛关注和争议。人们对案件真相和判决结果议论纷纷。有人认为诺拉就是凶手，他的种种行为和供述都表明其与案件脱不了干系，只是警方没有找到足够的证据，导致他逃脱了法律的制裁，这是对法律公义的一种挑战。当然，也有人认为法律是公平的，既然没有确凿的证据证明诺拉有罪，那么释放他也理所应当，毕竟不能冤枉任何一个有可能无辜的人。好，今天的案件故事先说到这里，不知道屏幕前的您对于此案有什么自己的看法？
诺拉究竟是不是杀父凶手呢？欢迎在评论区留言，感谢支持，咱们下期再见。